大家好，欢迎收听民间故事午夜异响。姑姑年轻的时候啊，经常跟姑父吵架，因为婆媳矛盾，我姑父这个人吧，没什么心眼儿，用我姑姑的话说就是脑子不够数，什么事情都听他妈的，搁现在的说就是妈宝男。姑父弟兄两个，姑父是老大，姑姑的婆婆因为从小就偏心老二，对姑父的弟弟是言听计从的，所以姑姑的婆婆没少欺负姑姑。后来姑父外出打工了，那老婆婆看家里就我姑姑一个人在家，又来跟姑姑吵架。姑姑受了气啊，就回了娘家，在娘家住了几天就回了婆家。事情就发生在她回婆家的这几天。那个时候家里都是比较穷的，一般人出个门啊都骑个自行车，姑姑家也有一辆自行车。那天晚上姑姑早早的吃完饭了，因为不想再看到她婆婆，免得两个人又闹起来，就关门睡觉了。不知道睡到几点的时候，突然听到一阵车轱辘转动的声音，把她吵醒了。刚开始姑姑没在意，以为是老鼠在乱窜，碰到了车轱辘，因为那辆自行车就在客厅里放着，姑姑就在客厅里间的卧室睡觉，她没在意，因为是冬天天气冷，她也就没起来看，就继续睡觉。还没等睡着，又听到车轱辘转动，这下还听到了一声像动物喘气儿的声音，那个声音不像人的声音，姑姑一下子就惊醒了，也没了睡意，她更不敢起来看。一个女人突然听到客厅传来车轱辘转动的声音，还伴随着不知道是什么东西的喘气儿声，把姑姑吓得动也不敢动了。这个喘气声一连喘了好几声，姑姑吓得是一身冷汗。车轱辘一直在转，突然有人说话：“你终于回来了。”好像在客厅，姑姑全身都僵硬了，头皮也发麻，她也不敢动，差点就要哭了。那个声音很低沉，像个男人的声音。那句话之后就没有声音了，车轱辘转动的声音也渐渐没有了。姑姑一身的冷汗，她还是不敢动，就那样躺着。后来可能是太困了，就睡着了。白天的时候呢，她没跟别人说，亲戚朋友们啊都出门在外，姑姑也不好意思去找别人陪着自己，只能一个人。接下来的几天，这个声音一直在响，只是没了那个说话的声音。又过了几天，姑姑的婆婆也没来找姑姑的麻烦，姑姑的气儿啊也就消了。晚上再也没有听到车轱辘转动的声音了。姑姑跟别人讲这事儿的时候，她自己说，这可能是因为自己那几天生气，心里憋着气，吃不好休息不好，产生幻觉了。那到底是不是这样，谁也不知道，只有她自己知道了。感谢欣姐分享的故事啊。华夏5000年，自古以来婆媳矛盾啊就是一个大问题，这个要怎么解决呢？我也不知道，但是我知道一点，气大绝对的伤身。感谢大家的收听，我是阿浩，咱们下期再见。